节目开始上菜咯，记得要订阅11点热炒店的 YouTube 频道哦。11点热炒店。台湾一般的我们的锅铲前面，对啊，它不会这么薄。哦，对啦，这边所以你才能够前面这样子把它这样慢慢的这样子。这个可以拿来打小孩，对不对？哦哟，可以，而且这很小。对，你看完。个性偏保守，就是稍微要压一下，让它在里面。来，他在充血中啊。不是，我看你嘴型在这个。不晓得俄罗斯人喜欢调金牛哎，我们超喜欢的。然后我们的金牛跟台湾的不一样。哦，你们是用熊做的？对，没错。真的假的？哎，你帮佩德罗剃一下啦，胸毛可以吗？来，对对，你帮他剃胸毛看看。哇，好壮哦！边剃边抖胸，你看他很厉害哦。你看，你看，你看，开始剃得到。11点热炒店很高差，不呛不辣不上桌。最近啊，大家出国旅游啊，对，哇，这个机场都是满的，所以呢，我也不例外啊，是吗？对，那你千万不要认为我没有外国人朋友。OK，Are you sure？ 我有一次跟一个日本朋友、法国朋友，然后去美国，然后呢就逛了这个内衣内裤店啊，就买了一堆内裤。然后要回台湾的时候呢，经过海关，那你知道美国的海关很机车嘛？啊，对。行李一打开，他先看我那个日本朋友内裤买了7条啊。Why seven？ 啊，日本朋友就跟他解释嘛，哦 ，Sunday、Monday、Tuesday、Wednesday、Thursday、Friday、Saturday 啊，一天一条嘛，好，他就过了。然后法国朋友的心里一打开，5条 ，Monday、Sunday、Tuesday、Wednesday、Thursday、Friday， 那周六跟周日呢？哦 ，no wear， 法国人周六周日不穿内裤的。OK， 因为法国人浪漫啊，对不对，佩德罗？我都不穿了，所以他绝对不会买内裤，因为他不会穿嘛。对，他都不穿啊。对，真的不穿。他现在就没穿啊，在座有两个没穿啊，一个他，一个那个 Jason。嘿，好，轮到我的打开了。12条 ，OK，Why？ 为什么十二条？那我必须硬着头皮跟他解释嘛。January, February, March, April, May, June， 所以你一个月只换一条内裤啊？对呀，干嘛？那个内裤又不会脏。太恶心了吧！你胡说！你一年怎么会只换12条内裤？我不流汗的啊。好，这集我们要讲什么？我跟你讲，出国旅游啦，一定哈有什么哈，大家一定。爱买的，对啊，因为大家都非常有旅游的经验嘛，刚好利用这个机会呢，来跟我们观众朋友呢推荐一下。像你是美国人，好买的东西。你觉得如果我们去美国，除了内裤之外，你必推什么？我去美国，我每一次回美国，我买都是买床单、寝具用品。床单、寝具，台湾一堆。台湾是一堆，台湾做得很好，但是美国你可以在 outlet 买到 sale。差很多，你说价钱上面，对，比如说那些棉被啊、被套啊、duvet cover 啊，什么你要600发的，什么你知道它有分那个 thread count 的织法，600支、1000支的什么 linen 的麻的，就是各式各样、各式各样颜色。你刚讲什么麻的 ？linen 麻的，对吗 ？linen 就是这个材质，它的凉快，什么就你可以买各式各样，然后各式各种的那种床单啊什么的，然后都带回来不方便啊。管他的，因为都很便宜，你不知道是我妈妈就是这种心态吗？因为周年庆算下来，因为当然台湾也是有很漂亮的，可是真的在美国选择太多了。然后我们今天请来的来宾呢，都是常常有出国的一些旅游经验，所以我们要讨论在台湾什么东西好买，在国外什么东西好买。欢迎我们今天的来宾们，亚伦、Jason、秋秀子，来以及我们的金老佛爷。好久不见的佩德罗，哎呦壮哦，还有美女安妮，欢迎欢迎，大家都推些推荐哪一些国外的好用的一些用品，我们来先讨论。金老佛爷先开始，我来先讲，就是我就先就是介绍我自我的东西。韩国，对，韩国哪一些菜是家里就常见的食物呢？对，哦，第一个洋葱汤嘛，洋葱汤，然后 B 就烤鸭，然后三烤羊。
串肉，羊肉，羊肉串，串羊肉串，羊肉串，对，是，就啊、第一就是玉子烧，玉子烧，大家猜猜看，哪一个是常见的羊肉串吧？你觉得洋葱汤？佩德罗，你觉得呢？玉子烧这边有鱼味，应该是玉子烧。亚伦，你觉得呢？都不像韩国的家常菜啊，那烤鸭感觉像北京北京菜，那羊肉烤羊肉，烤羊肉也是蒙古人，羊肉汤吗？玉子烧像玉子烧是日本啊，对，就是羊肉汤，所以应该是羊肉汤，羊肉汤比较像一点，对，去除法。经过了之后，好啦，我答案出就答案，这个答案很难哎，没有答案就是。第一，玉子烧，玉子烧是韩国的家常料理。日本的玉子烧是冷冰冰的，有没有甜甜的东西？但是韩国的玉子烧呢，就是咸咸的，而且里面有蛋卷，对，然后里面很多蔬菜的，就是给小孩，就是一定要吃。对，日本啊，韩国妈妈都做便当都放玉子烧。没错没错，所以就是有一次，就是因为我以前是还没有小孩之前呢，就是很不爱做菜，然后我今天就第一个就是介绍都是韩国厨具要跟大家分享。最爱买厨具。我们对 有一个就是 Zabel 的时候呢，就是都会就是以前是美妆啊什么，现在呢都会就是爱看就是韩国的厨具用品。有一个 Label 是指什么 Label？ 有小孩啦。没有，这个 level 很简单，女人分两个 level， 一个是单身还没有小孩的时候，厨具我们是绝对不碰的，对这个没有兴趣，我们只喜欢买衣服啊、包包啊、饰品啊什么的。哎，你们有了小孩之后，我们 care 的就是厨具，我们每天研究。啊，因为有的人对厨具不了解，我是因为这几年慢慢接触厨具，哎，贵死人啊！厨具能把买厨具当做兴趣，果真是要一个 level 以上啊。哎，厨具以前那个每次有特卖会，我们都是去搬货，对，再种那个铸铁锅，我还从美国搬回铸铁锅来耶。没错没错，因为我以前就是就不会做菜，但是现在有小孩之后呢，因为有一天就是疫情的时候，我就不能回家嘛，回家然后就一定要自己要家里就做菜，那变成就是我好想回家吃妈妈的菜，就是家乡菜的那种回应。就韩国人就是小时候妈妈都会帮家里就是为小孩就做菜的习惯，所以我就有这个回念，就是有一个习惯。然后呢，就是我想一想，我现在不做菜的话，孩子长大之后完全是忘记妈妈的存在，不会回来想回家吃饭，因为妈妈根本不会做菜的话不会回来吃饭嘛。然后呢，真的很重要，真的很重要，特别像我们这样啊，从小到大我们这个跟家里面的一个联系，而且无法忘记的一个回忆，对，就是像我现在这个年纪，对不对？我会想起我妈的时候，就是想起她的菜。对，所以你爸爸不是还会挂那个腊肉？腊肉，对呀、啊。哇，然后我就是，你知道，去韩国一定会就是做一些买一些就是厨具，就是 yes， 你看。三个玉子烧，玉子烧的锅子哦，一定要正方形的玉子烧锅子，就是重点是要就是他做菜的时候需要什么厨具的，就是用品嘛，对不对？这个这是看起来就是木子，就是木铲而已，但是它其实是我做玉子烧的时候，它非常的好用。好，我就煎蛋嘛，对不对？然后整个就是整个把它。因为它前面是很薄的，对，很薄，所以它可以翻。因为那个你一定不懂那个玉子烧那个蛋，看不出那个蛋是你要先放，蛋放好。Okay， 这个是有方法，让我们来跟大家分享玉子烧的锅子到底要怎么用。因为很多妈妈们都不了解玉子烧要怎么做出漂亮又蓬弹，但是又不会烧焦的玉子烧。还有影片吗？我有影片，我有影片给大家看，就是因为可能影片比较清楚。来，哦，你看这个铲子有差，真的有差。哦，所以一般的铲子还不大行，因为对，然后因为一般的铲子太厚了，对，对啊，刚好满的，它要薄薄的。你看这个，好疗愈，哇，这个好疗愈，哎呦哎呦，这个锅铲差很多，哦，原来是这样，哦，边卷边加料，对对对，要，所以你就是这样 roll 这样子，可是你一定要用这个铲子，它够细，没错，它才卷得起来，卷得很漂亮，卷度，然后就是可以一口气压下去，然后整个就是很漂亮。那这样子它可以无限延伸，有没有试过最多可以弄多厚？千层吗？没有，我有就是曾经有做过十厚的蛋。哎啊，这个东西台湾没在卖吗？没有，很少。不到基本上我应该有吧？怎么可能没有？没有。我们因为我们台湾一般的我们的锅铲前面对啊，它不会这么薄，因为它就是一片整个就是很薄。我本来对这个一点兴趣也没有，看你的影片以后很薄，真的你看，它对啦。
See, 它这边是薄的啦，对，它是薄的，就是这边，所以你才能够前面这样子把它这样慢慢的这样子，对，然后这个用来压，这个可以拿来打小孩，对不对？不用，不可以。这个是什么？这个？然后这个呢，就是夹子哦，就大家以为是这是不是假热色？它是夹。针对夹就好，我们烤肉的时候呢，好，这是假设这是烤肉，你知道吗？这样子煎，哇，这个好好用，煎，有这个不会看起来很好，而且它很好抓东西，这也是韩国的，这是韩国的，对，不是你弄你烤鸡翅啊，那个鸡翅要翻啊，这样子。其实韩国人的巧思哈，真的是蛮厉害的。对，然后我这一次去韩国的时候，就是因为一口气看到就是太疗愈、太可爱、太疗愈的东西了，哦，这个对。这是什么东西呢？这是花花绿绿的东西，就是其实是它是针对是在厨房用的抹布，好美的抹布。对，韩国人搞个抹布，抹布搞个花样这么多，哎呦。对，如果你家里就厨具，因为我们大家就想得到的抹布都是那种就是那个绿绿的、蓝蓝的那种，对不对？很不好看，这是好几层的，好几层，对，它是针对就是薄薄的口水巾的那个抹布来做的。这个花纹那么漂亮，很漂亮，韩国妈妈都用这些。哎，你知道疫情的时候，我每天看韩国妈妈学韩国妈妈 YouTube 做便当，他们都用这个啊，这个好美哦！对，下次去韩国可以买这个，对对对，可以可以，这质量好到好像小朋友带到学校都要没兴趣，小朋友自然要没兴趣，好美哦，漂亮，我就看到觉得好美，好美，很疗愈，很疗愈，看到这个又软，对，有啊，超好看的。然后我可以就是介绍一个，就是韩国的食品呢，就是要吃的都不能离开嘛，对，因为有。有一次啊，就是我老公，就是因为我跟老公吵架， oh. 然后就是因为肢体语言，一直这样子，就是我在沙发上，就是在抓狂，自己抓狂哦。然后呢，就是好可爱，好可爱的抓狂，对，你这样子在抓狂，然后抓狂是这样的，没有，也有很大的动作，但是看我老公看到他就觉得疯了，他一定要制止他，不然就是我会打自己什么就是之类的。然后一直就他就抱着我，就是不要让我动，那我就觉得很不爽。然后我就是踢的时候。我的膝盖踢到他的额头，整个三公分以上的大的，就从这边到这边哦，全部都破掉了，破掉了。你的膝盖这么厉害啊！你的膝盖，我真的没想到，就是你知道吗？额头这么容易破。你可以去比赛泰拳，真的。然后整个看到血，就整个就是脸上是怎么会怎么会膝盖破掉？因为可能就额头的皮就是很薄，然后他自己去医院就是缝，因为在孩子在家里孩子还在睡觉，所以就我不能离开嘛，所以男生就是自己就猛着就是淤血，然后就去开车就三公分以上的那个就缝，对，缝针回来，然后我就把现在都还在笑，没有，我就不好意思，然后你知道吗？你是不是接下来的动作就是一个拐子在上面，早就已经预谋好了。然后我就把这件故事给我妈妈听，然后我妈妈很生气，然后就是你怎么可以这样？然后呢，我妈妈就是第一个，但是你爸爸在那边拉弓，我女儿教得很好，然后我妈妈觉得，因为女婿就是脸部有受伤，破相，对，破相，然后我婆婆是做算命的，就看到就是我他儿子就是破相，我就觉得我多好。这我是不能跟婆婆讲，可你婆婆现在看电视，她也知道了。后来他儿子缝了一个疤，是你踢的。对，然后那时候没有，就是我还是要就是变成就是仆人啊，就是我变成就当他的佣人了。对啊，这个时候你只能赶快弥补。然后我妈妈就是那时候就是听到这个消息，马上就是寄给我很多人参精，就是韩国，就是韩国一定要去，就是一定要买人参精，因为冬天韩国冬天就很冷嘛，然后因为他以前的人参精比较苦，但是这一些都是比较有一些味道，所以就可以补气啊，然后就是冬天接下来冬天可以不会那么冷。啊，这个现在就可以喝啊，都可以可以喝喝看。然后就是我老公说这段时间还不错，对对，身体。还有一个韩国人就很爱喝酒。然后就是有补身体，当然就是要。哎，这个喝酒的要喝吗？没有没有，喝酒的人也要喝，就是要。不需要，去哪里买？就在韩国买的。韩国也有买，好像台湾也有买。你到底喝多少酒？我就很爱喝，就这样。然后这个是下酒菜。哇，下酒菜哎，下酒菜，它是看起来也很厉害。章鱼的。章鱼哦。章鱼就是。可以打开来看一下。就给来给，就是我给可以就给大家看哦。然后我就打开来看它的长相。我们又有吃又有拿，真好。对呀。它的长相是。这个
这样，就这样吃。哦，一直摇摇摇摇摇。哎、欸，真的有点硬。就好像我们家 Coco 在吃的那个。真的是这样，真的 Coco 也是这个肉质，还可以穿越，要咬下去很用力，对对对对，是很好吃的。那吃完味道是好的，对。这样子一直嚼，这里不会变大吗？所以就是这个偶尔吃，然后给小孩先不要吃，因为就是咀嚼肌会变得很大，所以就是就女生就是如果我们。我们就是大人就是想要就是素鸭想要就是咬东西的时候就是这个我就介绍这一项我慢慢咬是 OK 它配啤酒最刚好、哦、对不对、啊、我知道这可能就是用配啤酒然后用吸的吸吸它就 变没了这样子然后就化掉了干吃没错哇真的是太好了、嗯、谢谢老贝的这个推荐、嗯、太好我们去韩国要买这个谢谢下一位那我们看亚伦亚伦我那时候出国买什么我觉得德国有蛮多好东西的那时候德国对那时候我生完小孩之后去、嗯旅游在德国然后那时候生完小孩大家应该都有产后妈妈有些问题就是会掉发、嗯、然后你就会觉得前面头发尤其就是说秃了就秃了之外就是少然后我还白了所以我要介绍是德国的养发液跟洗发精、哦、我那时候去德国的时候就跟我朋友聊这个事情然后她也是个妈妈然后她就说我们这边有一个大家都很爱用的洗发系列就养发系列然后它就是德国的蛮有名的牌子然后它就有分养发液然后洗发精它还有安瓶它安瓶就是像我们那种最好的精华保养品一样这样一瓶一瓶一瓶可能那个味道比较重然后这个喷完是会凉凉的然后用喷的吗对这个是用喷所以我就会它会有个瓶子你可以自己去装、哦、然后就是分线去喷我以为是用 shot 一杯就会我也想啊然后因为这个品牌系列好像就是在养发界很有名然后它的、头洗发精其实也是洗头皮的然后果真我大概买了一大组回来然后大概两三个月你自己绑马尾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很多小毛出来了、嗯、对那个小毛其实就是你在长头发因为你头皮洗干净了、哦、然后你再擦养发液然后那时候我还搭配安瓶然后后来在台湾我就去沙龙的时候就有那个沙龙老板跟我分享说哎，有他说台湾他后来也进台湾了而且他们进台湾的时候还有经过台湾非常大的医院的认证、哦、证明他是真的有生发的效果、嗯、就是会把你的头皮养好只是台湾的售价当然一定会比当地贵所以如果去德国的时候我们通常时候都会请朋友托带、okay. 然后再来一个就是再来德国的耳塞德国耳塞耳塞还要分德国去买我跟你讲有差吗有其实耳塞为什么差在哪里飞机上的耳塞就很好了不是德国耳塞有什么差别它你要试吗你的耳朵 我没关系因为我的耳朵那个洞很怪我每次塞耳塞都会掉出来你试它的好了你试对、啊、我就是你自己弄你这样子把它卷卷要把它弄这个飞机上有什么差别你不要我想你帮我弄其实现在只能来上节目这样子他从结婚以后没人帮他弄对因为我不大会戴耳塞那、啊、你耳朵很小、欸、要给镜头看呢、啊哦、他耳朵很小等一下我要塞个性偏保守对对对他就是对比较紧、啊、对啊你耳朵怎么那么小像女孩的我有塞对吗好像有塞对洞然后呢会怎么样你们两个有点暧昧、啊、然后要稍微按一下你们两个在谈恋爱哦现在只能上节目这样子不是它这个耳塞就是你会慢慢的就好像有点那个抗噪越来越小声对我跟你讲、哦、这个耳塞我慢慢在膨胀对对对慢慢你要稍微压一下就是稍微要压一下让它在里面它在充血中啊你不是我看你嘴型我大概在说什么因为我们那时候是一起出国、yeah. 然后有同行的朋友睡同一间寝室打呼很严重哦，这个最痛苦然后我隔天就很痛苦然后我就想说奇怪怎么另外第三个朋友睡得跟很好我就问他他就说你睡觉不戴耳塞尤其出游跟大家住一定要戴然后他又有分小孩的跟普通的这个耳塞其实很重要、哦、对啊因为现在睡眠是最重要的、啊、现代的人睡眠都不好对很容易醒来我现在其实在家里我也会用而且我用它哦苹果手机的那个一格或二格的闹钟我是听不见的、哎、我要戴耳塞睡觉的时候我要按到三或四以上然后我们都没办法你知道我戴的感觉是什么吗是像抗噪你们讲的话说完全听不到那是不可能对不会但是我整个人进入到一个梦幻的一个境界真的假的那这个是妈妈的法
宝哎，就好像是那个扩大机，你把 bass 全部关掉，所以听到的声音就是轻轻一点一点，然后就有点梦幻。那如果喜欢去夜店又怕吵的人，在这个去夜店蛮适合的，对不对？对，怕有些重低音太高。你觉得怎么样？我至少觉得这个材质是舒服的哦。对，然后塞有的飞机上的耳塞塞进去会不舒服，太硬了。然后我后来还找到很厉害，但这不是德国的，这是个眼罩。然后这个眼罩很厉害，它是旁边是薄的，但是它在鼻子这边是有点厚度。眼罩也是一门学问，因为都是太紧，卡到你的头上会头痛。一定要找这种可以自己调节的，你不要找那个松紧带的，现在要调可以调的。然后这个全部是真丝，它是真丝，真丝很重要，这不是，这是在内地找的。对对对，然后它，然后你不要买那种一整个都是一样厚，因为它到鼻子这边一定会漏光。对，它一定要是。旁边都是薄的，然后鼻子这边是有垫的，所以我的睡眠神器就是这样一组。你说晚上可以睡多久？没有安全感啊，这样你就看不到东西，听不到东西。其实我觉得这个是有安全感的，因为我在我的房间里嘛，然后你自己又被隔起来，超有安全感。你一个晚上可以睡几个小时？现在六七个小时不醒来。如果没有喝太多水，不用起来上厕所的话，我们现在到了这个阶段的人生都在讨论，你一个晚上可以睡多久，然后不要醒来，需要他耳塞跟眼罩。对，真的，我觉得是还蛮好用，可以试试看来。来，安妮，安妮有什么东西好介绍？也有很多好用的，但是我们先要你有小测验，可是我们先要考试来。以下哪一项是俄罗斯国民普遍爱吃的食物？最爱吃的食物 ：A. 蜂蜜 ，B. 乌贼 ，C. 芋泥蛋糕 ，D. 狗肉。他们可以把那个鲑鱼丸，对不对？鲑鱼丸放在一个鱼缸里面，这样鱼缸圈嘛，这样。然后我就在那边就是随便玩啊，调整那边啊有用啊。我家有很多 model 那种很有名的，然后我家有很多歌手，三分钟是要很多。对啊，所以大家都不穿衣服，这样背着他们吃饭喝酒。我想请问有没有女生的黑道办这一类的活动？邀请我。休蛋姐嘞，记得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支持十一点热炒店 YouTube 频道。十一点热炒店。以下哪一项是俄罗斯国民普遍爱吃的食物？最爱吃的食物。A, 蜂蜜。B. 乌贼。C. 芋泥蛋糕。D. 狗肉。啊，这个都不像是俄罗斯朋友会吃的。我跟你讲，越北方越会吃狗肉。哦。所以我怀疑是狗肉。狗肉。因为当初佩德罗，你是不是觉得也是狗肉？我也觉得是狗肉。金老婆也觉得是狗肉，对不对？对，我不得不承认。有人敢吃狗肉吗？越会吃狗肉，真的。蜂蜜吧。对啊，应该不会那么惨，应该是芋泥蛋糕，我觉得。芋泥。小小子是不是觉得是狗肉？狗肉真的是没有听过。蜂蜜啦，蜂蜜，我觉得是蜂蜜。来，正确答案是。耶、yeah, ！你们都猜哦，你猜对了，蜂蜜。蜂蜜啊！其实蜂蜜我们真的不吃，但是我们会吃熊肉。熊肉，熊肉，熊肉可以吃啊！熊肉吃起来什么样子？熊肉是嫩嫩的还是粗粗的？像牛肉，像牛肉，牛肉，牛肉。那味道呢？啊，味道，有一点点味道。但是我们也不是每天吃啊。那你不会煎那个熊排吗？也没有啦，怎么可能？那个很贵啊，你不是每天都可以吃，超贵的。熊很贵，卤一锅红烧熊一定比牛贵。哦，对啊，因为熊很稀有嘛。就是那种比较特殊的产品。那你们会吃熊的手吗？熊掌，熊掌没有啦，好可怕。因为台湾的菜市场会挂那个猪肉的那个整只在那边，对对对。那你们的菜市场会不会挂整只熊？没有啦，我们熊的那个皮用在地毯。对，他们会挂熊头，但是还是卖狗肉。比较有钱人那种黑道的人都放在家里当地毯。会啦，什么地方有什么动物就吃那个动物，也是很正常。其他应该没有吧？啊，为什么爱吃蜂蜜啊？为什么？因为俄罗斯的蜂蜜很有名啊，我们有买很多种。但是你们应该一般的那种香香的，你们都知道。我今天带的比较特别一个，我在家里我上次从俄罗斯回来带很多，这个是最后一罐，给你们试试看。它是松子的蜂蜜，松子，你看就里面有松子，它里面有松子，超可爱的，你看卖这么多种蜂蜜，俄罗斯的店。
对，我们 卖的时候就有很多，也可以吃吃看，像冰淇淋一样，对不对？嗯、然后他对身体很好、哦，因为俄罗斯很冷，我们常常感冒啊什么的，所以我们家里一定要有蜂蜜。哦、那俄罗斯人蜂蜜是怎么吃？如果要吃感冒的话，就是这样子拿起来，就是用一汤匙这样配茶，对。哦、啊，接下来呢还有什么？接下来我们有俄罗斯的精油，精油台湾也一堆呀、啊，台湾有不少的俄罗斯人喜欢调精油哎、欸，我们超喜欢的，然后我们的精油跟台湾的不一样。好、哦，你们是用熊做的？对，没错。真的假的？熊的油可以做精油？怎么可能啊？当然没有啊，因为台湾都有各种的花，对不对？就像玫瑰花什么的。俄罗斯我们有各种树类的树的精油 ，tree 对。对，所以它的味道比较重，然后就像阿嬷啊什么没办法用，因为它味道真的好重。哎，我看看，我看看。来，随便。树的精油，那树的精油不能按摩，那用来做什么？就是用泡澡。有这么厉害吗？泡澡，闻闻看。嗯哦。哇，整个醒过来了。等一下，我找一个比较厉害。浓郁的，真的很重。很浓郁，可是泡澡它会有什么效果？这个很厉害，我先给你们看。水里面滴进去。它，我们就很喜欢泡澡，我身上。哎，这味道不错，是不是很舒服的感觉，好像在深呼吸，深呼吸，对，很大自然的味道。这个比较特别，这个味道 是好，这个味道是松子，刚刚那个松子，松子，对，嗯，这个在台湾比较少闻到，就好像在一个森林里面，嗯、有森林的味道，好特别，森林在我们就跟台湾的精油完全不一样啊，然后只有在俄罗斯买得到，好特别，俄罗斯的精油味道都比较重，对不对？比较重，对，台湾比较偏那个清爽那一种，这个我们喜欢。在泡澡，这个闻起来像过期的精油，欧洲哎，没有啦，你怎么可能这样说啊？可是它就很大自然，有一点那种可能下过雨的土，对，那个地上的土的味道。可是这个精油放在泡澡里面可以做什么？有什么疗效？它就是对身体好的，就比较不会感冒，对皮肤也好。如果你这样要深呼吸，对你的鼻子啊，或是对你的全身都很好。那我们洗澡的时候把它滴在那个热水里面，对，滴一些，对，或是我们很喜欢散温暖。俄罗斯每个家都有三温暖，我们叫巴尼亚，就像有一点像我们的巴尼亚，有一点像台湾的温泉一样的概念。然后你可以包墙，然后带朋友去那边玩啊，然后可以一边泡澡啊，一边用三温暖再去外面再烤肉啊、喝酒啊、玩。我比较好奇，你们是不是真的从早到晚都在喝 vodka？ 真的不是啦， okay. 真的看人呐、啊。就比如说我完全不会，我没办法喝，我一闻到我就会吐。哦，所以因人而异，台湾也不是人人都在吃槟榔啊，就像。对，你们又不是每个人都喝高粱，对不对？嗯，对，不是每个人都喝。对啊。但是俄罗斯的巴尼亚，我跟你们说很厉害啊，因为它变成那种黑道喜欢去那边过生日的地方。黑道喜欢去那边过生日。对，因为俄罗斯有很多黑道。哦，还好我是想中文，我是在台湾的电视台，我什么都可以说。啊、好棒哦！对，因为俄罗斯有很多黑道，然后他们的钱。不是很有钱，他们就是超有钱的那种，他们可以把那个硅油软，对不对？硅油软放在一个浴缸里面，这样浴缸这样子，然后我就在那边就是随便玩啊，跳在那边啊，游泳啊什么的，他不骗。那我怎么要放硅油软？硅油软贵呀 ，caviar。对，他们觉得对，他们觉得 caviar 觉得哦，我们有钱，我们可以。所以他们就去那个 Banya， 然后包场，然后加了很多 model 那种很有名的，然后加了很多歌手。然后呢，就一起在那边。他们就在那边喝酒，他们完全不理那个歌手啊。然后他在旁边就是哦，那什么的，那很好。你有认识吗？我好想认识。我真的没有。我想认识他们哦。因为我看过很多他们的专访，所以他们就是说，他们有时候抢完，然后那个黑道过来说，哦，我要你啊，就要陪我睡，然后他就也没有办法说 no。你那俄罗斯我们不能乱去，要小心。真的，但是重点是他们付很多钱啊。哦，因为只有几个人啊。我想请问有没有女生的黑道办这一类的活动？邀请我。有的话我不会去。可是他们买得起，他们可以最红的歌手啊，或者是很多名模啊，在那边。哇，他们有钱到这样啊？对，他们可以找最红的歌手了。因为那边巴尼亚不是要三温暖，不是要偷衣服吗？对呀、啊，所以大家都不穿衣服，这样背着他们吃饭喝酒。OK， 我们来看看 Jason 出国必买什么单品。看看你的板子啊。好的，那我先来看一下。哦，这个东西我可要稍微讲一下了，因为。小弟，我之前在国外长大，那我国中的时候在洛杉矶西岸那边要去找，理头发的地方是相当不容易。那我一个表哥他就教我怎么样自己去剃头，那时候流行的发型就是把两边全部都
剃光，上面对上面留着，然后你可以吹起来，有点像蛋糕那个样子， yeah, 往后这样子。对，然后你就要研究那后面的状况是要怎么剪的，就是你用一个小的镜子在前面，后面有大的镜子，你就可以看后面到底剃的齐不齐。几次了之后，大家都觉得，哎，我剃的手法还不错，那就变成我的第一份工作。我还帮我的学弟啊、同学们剃，生意好的时候剃头师傅了。剃头师傅生意好的时候，一个月差不多有剃到二十几颗头，所以每个月的收入差不多有好几百块。哇，那是以一个十六、十七岁的男孩子来讲，算是还蛮赚的。之后就开始自己习惯自己剃。那我发现这个剃刀呢，是从日本买的。哦，它呢，我在台湾还没有看到过。通常以前的剃刀呢，都是有分几毫米、几毫米，然后你要套那个套子上去，你才有办法剃出来它的那种厚度跟薄度、深浅。那这个东西它是完全的就贴在这上面，你只要转，最少的可以到一毫米、1.52、2.53都可以这样子做调的，可以控制那个厚度，可以控制。然后最酷的，它是可以用水洗的。哦，对，它就不会坏掉。这个东西我已经用了差不多六七年，一直到现在都还没坏掉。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还蛮酷的，因为这差不多六七年我在日本买的，但是我到了，我今年才又去了大阪，我到他们的电器行，还看到同样的款式一直还在，听声音就知道，来听一下。哎、欸，就是他电力很扎实、哦，但胡子不行，对不对？胡子非常修得非常的好哦。对，他有些时候你胡子会长很长，真的吗？对，他胡子特别的明显。我以为刮胡刀是圆的，对啊，不是圆的这样子。是啊，刮胡刀吗？他这是个是剃头，他有技术的，这个不能自己随便。哎、哦欸，你帮佩德罗剃一下啦，他胸毛可以吗？哎，对对，你帮他剃胸毛看看。哇，好壮哦！因为你这个胸毛还算蛮平均的，不然我就帮你剃一个闪电在中间、你帮他开高速公路好了啦，开高速公路。啊，你不要剃到他的乳头。哇，佩德罗，你真的是只要有机会脱衣服，你都很开心。对，他的现在差不多 1.5 就可以剃了。对，你可以边剃，然后边抖胸，可以的，尽量剃。边剃边抖胸，你看他很厉害哦。你看，还是剃得到，有没有？有，哎呦，干净了。那如果你要最干净的话，一还可以再干净一点。你干脆帮他剃干净好了啦，因为他长得很快。他一夜之间就没有什么画面，有嘞。那如果你要最干净的话，就中间喽。嗯。哦，而且完全不会刺，哎，顺，是不是？中间就很干净了，好干净，有，这个很厉害耶。好了，你不要一直抖了。身材真的练得很棒，然后剃完了之后，这把刀我就决定送给你。真的假的？对，因为我就继续已经有你的 DNA 了。谢谢。哇，我们来看 Jason 的第二件好物。哇，你看，最佳 model 对不对？对，你再走个秀就更像内衣秀。你看，哇，你看，对不对？阿姆克鲁斯是不是很帅？哎，你拿 Jason 这么多东西，你干脆就送他酒好了。送 Jason 要请，拿20块送 Jason。结果是本来是保留给我约会对象的。11点热炒店。我们来看 Jason 的第二件好物。哇！刚刚大家有讲过一些女性的用品，包括床单，但我觉得美国男性的内衣做得相当的好。真的，我说男性的内衣就像是背心，因为呢，我觉得美国他们的那个棉，可能是从墨西哥或是南美洲那边进来的棉，它的贴身度跟它的材质是相当的棒。它就是我想说，这台湾不是一堆夜市更多？这是什么？这跟台湾不一样的。夜市买三件还送肥皂了。你摸摸看这个的棉。对，你说这个在哪里买的？美国。是在美国的。哦，对，很软吗？美国棉果然不一样。这件你穿过了吗？这件我穿过，但是我有洗过。我想说，你把你送给佩德罗，我可以送给佩德罗啊。你可以当模特试试看吗？杰森的东西很有质感，像我之前看到很多衣服丢地上，墨西哥人、美国黑人啊，这些都很喜欢穿这个。然后他们穿这个的时候，这个就叫做 wife beater。wife beater 对，然后 wife beater 为什么呢？就是
常常看一些比较贫困的一些地方，他们生活比较痛苦，常跟老婆吵架打架的人、欸、为什么有人会在节目上换内衣啊？你看，你看，最佳 model 对不对？对，你再走个秀就更像内衣秀。你看，哇，你看，对不对？阿姆格鲁斯是不是很帅？衣服哎，哇，哇，啊，因为他比较长，这个内衣所以比较长，对，很狠，他的 cutting 很好，他的 cutting 蛮好的。然后这个衣服好，就是你越洗越烘。它会越来越小件，所以你穿的会越来越贴身。对，它不会，它不会好像很容易松垮。松掉，对，很弹性，很弹性。贴身物品就都给他了。对啊，你们两个好适合在一起。谢谢，希望你喜欢这个。谢谢，谢谢，谢谢 Jason 的介绍。小秀子，秀子要介绍什么好物？来看你的板子来。我呢，今天要介绍的是台湾人呢爱去的几个国家的其中的前几名。我今天要介绍泰国的防蚊液。哎呦，听起来就很厉害。对，没错，泰国防蚊液。但是呢，泰国防蚊液有什么特别呢？大家防蚊液都有嘛。那泰国那个时候，我就跟姐妹们一起去泰国的王美餐厅。那个时候办户外就很多蚊虫啊，我们就跟泰国的那个王美餐厅的员工讲说，可不可以有一点就我们喷一下啊？啊，可是其实我蛮讨厌一般就是可能有草本味道的那个都比较刺鼻，然后喷上去也是很黏腻啊，就很不舒服。所以其实我不太爱喷那个防蚊液。然后那个时候他就给我这样一包，就这样，我就想说，哎，我要防蚊液，你给我一包试用的那种乳液干嘛？对，哦、对，这个像乳液。对，这个就是乳液。结果他就跟我说，当地的都有在擦这种，女生都有在擦这种防蚊型的乳液。哎呦，对，然后它好处就是你又可以保养皮肤，然后又可以防蚊，而且还可以辟邪。辟邪，你说贴头上？那味道是好闻的吗？对，它味道会不会很重？大家看看，不会，大家可以来。会不会比俄罗斯的精油好闻？哇，这个可以比较。哦，这个还可以一人一包。对对对，来来来，谢谢谢谢。泰国的防蚊液，对不对？防蚊。很方便，因为它就是一包一包的。上面写 Milk Lotion， 大家也可以试试看。其实它味道就没有那么的。哦，它有七个小时的防蚊效果。没错，然后因为它又是方便携带，你就是用完它很香，好香。这味道是 OK 的，超香的。防蚊液从来没有这么芬芳的味道，你闻看，甜甜的，对不对？刚好不错，哇，好棒哦。就是闻到这个味道，完全不会让人家觉得就是草本的样子。因为其实我蛮怕哈，那个女生哈，我也怕蚊子啊，涂防蚊液，那你靠近它，哦，那刺鼻的味道。对，而且尤其在秋天，很容易招虎头蜂。对，如果太香的话，对对，这个防蚊，但是招呼好香哎，它带上香更好闻，而且有点像女生淡淡的香水味。对，所以我那时候就是试用完就去，而且这种防蚊液应该很强，那种小黑蚊确认真的有防蚊效果哦，我觉得它可能就是香香的如意而已。这个我后来呢回台湾之后，我就拿了一盒回来嘛，然后我上去那个山上跟姐妹们露营，对，然后露营的时候晚上大家也不会擦嘛，早上起来要拍网美照的时候，哎，我的姐妹们就都是那红豆冰的红豆冰的腿一个一个，然后就想说为什么我没有，然后我就突然想到说，对，我晚上睡觉的时候擦这个，一边当保养，然后一边防蚊。哦，对，我就觉得蛮有用的，真的，这太酷了，它上面还有一个蚊子一个叉叉，真的是有防蚊的，很可爱，很可爱。好，第二件。第二个呢，第二个也是平常我这个工作很用得上的，这个泰国酸痛药膏。哎，你是泰国达人。对，我泰国。哎呦，那这个，因为我平常在跳啦啦队嘛，应援的时候，有时候一个礼拜连续五场，那真的是没有时间去给人家推拿放松。运动量大。对，运动量太大，乳酸堆积太多的时候，晚上真的睡不好。那这一款是我同事推荐给我的，然后我就去直接去泰国买了四五条回来。对，因为这当做家里必备品。啊，厉害在哪里？它就是舒缓功能真的是蛮强效的，就是。不会到，因为有些擦上去你会太火辣，就是太辣，对，太辣，好像皮肤要烧掉了。没错，但这个就是刚刚好，它就是有舒缓效果，但你又不会觉得太过刺激。那我晚上可能就会擦，就是按摩的时候一边擦，然后就是一边睡觉这样。然后有一次我就是比较严重，就应援的时候我可能就拉伤拉到，然后我就想说再撑个两天，结果越来越严重。然后晚上都没办法睡觉，这样我就想说再撑一天我就要去看医生。然后晚上呢，我就拿这个药膏我就开始按摩啊，一边推一边推，大概半小时，然后入睡，结果隔天起来就真的好很多。哦，对，所以其实它的舒缓效果就是你说就是那个，对，这边可以一直可以来，那个一人拿一条嘛，没有啦，看一下就好，可以看一看吗？长得像牙膏。这个超重要的，因为常常运动啊，像佩德罗刚刚胸肌动半天，如果有酸的话，都可以来试试。我很常拉伤，今天什么都给佩德罗用，我很常拉伤的，都送你。
是牙膏哎，贝德罗，这就是你今天的酬劳。你等下就边按摩边边擦，好，这个很重要哈。来换佩德罗，佩德罗你要介绍什么好物？佩德罗也要考试哦。好，来猜一下，到西班牙必买的有什么？手表、攀岩鞋、动漫、珠宝。嗯，应该珠宝吧？攀岩鞋吧？为什么？为什么？好像西班牙他们都爬很多山。来来来来来，是吗 ？Jason， 你也觉得是吗？我觉得。应该是攀岩鞋，嗯，因为他脚旁边就放了好多攀岩鞋。对，没错，就是，对，正确答案是攀岩鞋。直接，哦，攀岩鞋，所以西班牙人都很喜欢去攀岩吗？我们是运动大国嘛，西班牙就是体育一个强国，啊，所以各种运动我们很爱运动，嗯。对，啊，我最近开始在。台湾攀岩发现，比较高手的都是穿我们西班牙的牌子， oh. 就是这边有 Garra 跟 Denaya， 就是有比较初学的，就是比较平的，然后比较进阶的就会攻一点，然后到高手就更攻一点，都有哎，这种都是越厉害要越攻，对对对对对，就是你的脚要变一个爪的感觉，就是 你用。那你的脚自己本身也要能够抓得这么紧啊？那不厉害的人穿这个，不厉害的穿这个会很不舒服哦。这会，这要很紧，这要你比你平常的鞋号小一两号。我是43，这个是41，所以你的脚趾会在里面这样被，就是被压着，有点芭蕾舞的那个，芭蕾舞鞋的。嗯，啊，所以佩德罗你也会攀岩哦？我很会，我等一下就去龙洞，所以刚刚这个防蚊很棒，我等一下那边对防蚊，他酸痛的那个酸痛的穿的这个衣服就对拉伤，等一下也会拉伤。他这个呢，这个是要 SM 的，这个是攀岩的道具，也可以啦，也可以。我这边有绳子，60米可以捆绑，更也可以。但重点是一定要西班牙的牌子，这个是。挂在那个墙的，然后挂绳的快扣，确保器，吊带，好专业哦，这些都用西班牙的牌子，比较安全，不会出事，对，不会挂着挂着掉下来。你把你的命挂在这里，就是要有安全。攀岩真的是要一种某一种特征跟个性的人才会觉得攀岩好玩，攀岩好玩，就是要汤姆克鲁斯那种体质，就是还有他的这个背。是必备的，但不仅哦，因为我们西班牙也是运动强国嘛，所以我们最强的是什么？足球，足球，篮球也很厉害，篮球也蛮厉害。你会踢足球吗？哎，我不太会，但是看起来会，所以我这比较重要，对不对？看起来是全能的运动，全能。所以我回西班牙的时候，我的台湾朋友都会叫我买球衣。就是我们的球星的一些，那边比较便宜，然后有官方的商店在卖啊。如果你钱不够，就山寨品，这个是快乐园就有了，可以从这个还有山寨的，安妮亚好像快受不了了，我真的好烦啊！这么多年来，你应该也习惯了吧？我没有习惯，我一直就很恶心。确定？确定？有有有有有哦！有效有效，会给我一颗球，给我一颗球，来来来，一颗球啊！还有还有还有有有有，哎，有效，他没有踢足球，但是这个样子是有的。对不对？有点像，很灵活，上面斗牛士，很好，很好。好，那第二件好物是什么？11点热炒店。好，那第二件好物是什么？啊，西班牙，安妮，你会喜欢这个红白酒？但这不是应该是，这不是应该是法国人比较厉害吗？怎么变西班牙？西班牙酒好像也很厉害，是不是？西班牙酒有 Rioja 跟 Albariño 都是国际的那个白酒、红酒等级的那种。但其实西班牙最好喝的红酒是葡萄牙的，就是我个人觉得这个波尔图的 Bordo。Porto wine， 它就是比较烈一点的，它就是20度，就是有加一点点烈酒在里面。我去过 Porto 的时候，我喝每天都，我都不知道，我都不知道他们外面有什么，我就每天喝醉到不行。你终于醒了，讲到酒，你开心了。然后要离开的时候，我就我刚在哪里啊 ？Porto 超好玩。那这个是属于葡萄牙的。对，就是波尔图的葡萄牙。那，你西班牙的为什么要介绍葡萄牙？因为我刚好，我老家是离葡萄牙比较近，马德里、巴塞隆那很远，西班牙很大。我的老家是，C 罗也是，对对对对对，就台湾 C 罗，我住离波尔图那个大概100公里就到这里。反正啊，每个帅哥都是他。对对对，
都有影子。好啊，重点是这里的这个地方也很漂亮。波尔图这个城市，它是一个有一个河，一条河，然后那个河岸。哦，你看这个酒庄。哦，这是酒庄。哦，好想去。这两瓶我是真的在这个酒庄刚买回来的。哦，两瓶都是红酒吗？红酒、白酒。哦，好大一瓶哦。一瓶要多少？这个是。八块，这个蛮便宜的，这个十块，因为这个是才十块，十年就是十年酿比较久的那种比较好，所以十年的就二十块，这个二十块也很便宜啊，在台湾有买得到这么便宜的酒吗？买不到，一定买不到，一定要在西班牙才买的。哎呀，你拿Jason那么多东西，你干脆就送他酒好了。你要送Jason东西，你拿十年要送Jason，我要那个二十八块的，你要那个二十块的，开玩笑，十年的这个。这个是本来是保留给我约会对象，你用不了这个酒，为什么要放？真的好划不来哦！他拿他一件内衣，还有一个剃刀，先借我看一看，对，看一看，大方看起来很厉害。你下次要约会的时候找我一起去，对啊，一起喝，一起喝。哎，真的不需要啊。Jason也是有厉害的酒啊。哦，没错，因为讲到酒，我有一个地方我觉得很意外，竟然买到这个东西。因为我前一阵到菲律宾去玩，然后一直想要买一些什么芒果干或是什么带回来做纪念品，但是后来就有一个酒助小姐一直推销我她的酒，我就想说那就喝喝看，哎，喝我觉得好好喝哦，然后喝起来就有点像意大利的餐后酒，有点像 Limoncello， 就是你喝完了酒，然后吃完了东西，最后完结。然后喝了那个甜酒，差不多47-48度，但是你会有饱足感，然后你会有满足感。我今天有带来。哦，你说这是菲律宾的酒啊？菲律宾的酒，它有 orange 口味，还有另外一个是柠檬的口味，所以有点像 dessert wine 嘛，就是甜点。Yes， 很甜，但是你不需要喝多，你喝一个 shot 就可以了。哦，这个看起来好漂亮哦，这个瓶子也要放冷冻里面，这一定要冰的，所以我今天有带冰块一起来。OK， 对。哇，这个看起来不错哎，安妮，你可以闻一下，我真的有点想喝喝看，可以闻一下，还冰的哎，这个是什么口味的？这个是芒果口味的，哦，这看起来很甜哎，这看起来不错哎，这个也还不错，40几趴，哦，这个也是40几趴，这是来高粱 style， 这个不错哎，我们身上有杯子吗？这个是芒果的，没有带杯子来吗？哎，安妮，那个他说不用杯子，你直接让我喝就可以了，可以，很水果，对啊。那我爸爸很喜欢喝酒，所以我那时候就买了，买了这个送给我爸，我爸也觉得很喜欢，开心。对，酒就是要配好。好菜哦，超烈的！你怎么了？哎，你怎么很烈吗？你怎么涂那个防蚊液就变这样啊？今天这一集真的是很开心啊，真的是收获非常多，好像大家带我们呢逛了一整圈世界这样子，有各式各样的实用的好物，好物很多啦。等一下录完影啊，你们想要交换的都可以，大家可以交换，今天是圣诞节，对啊，像是眼罩，你们想要就跟我讲。好，谢谢大家的分享，谢谢大家，哎，就这样这么快啊，我们都没想到台湾的什么都没有。